是自在的花开。梅花，笔意，无言，高雅，舒服。不是画家的点染，不是书家的代言，散放着文学的才华，透射出书卷的十足。它充盈着渊博学识和微妙，这高古典雅的劲道是老辣功底的宣告，似乎是大家名门的书斋，又好比古玩文物的案台。啊，就这样出来，所以无猜，看来自在。不，你错将桂冠乱戴，你应放下疑猜，这没有凡间的尘埃。不，有点笔墨乱排，是自在的情怀。不，自在没有情怀，是众生因缘的所在，是天然自在的花开。啊，是自在的花开。敬请欣赏当代注释佛陀的系列新诗作品。